那今天非常高興就飛到來成都的這個天府國際賽車場。那我們今天要來測試，來介紹這台車子非常特別，因為它就是全新的 BMW iX3， 但它不是我們在之前在 IAA 在德國看到的那一個國際版的 iX3 Neue-Klasse， 因為這個算是中國特供版的 iX3 Long Wheelbase LWB。它的軸距就是比那個 NS5 長，這個叫 NS6 但是為什麼我們會從馬來西亞飛到來 review 這個車子？就是它可能有機會它會出口到馬來西亞去，因為這個 iX3 目前在全球只有2個產地，一個是歐洲的匈牙利第二個就是中國的瀋陽，所以我們有機會會拿到匈牙利的版本，也有機会会拿到中国瀋陽的版本。當然這個BMW iX3 呢，在中國這邊它叫新世代 iX3 長軸距版本，但目前我們今天能夠碰到的，我們能夠試駕到的是屬於試裝車就是我們叫 prototype 啦，所以我們沒有辦法給大家揭露車子的完整的樣貌，不管是內飾還是外觀，因為它会不同 ，OK， 它会跟国际版的那個有些許的不同，不只是外觀造型、車頭的不同，還有內飾氛圍燈的整個布局上面也會不同的，所以他們要 camouflage。所以這個iX3 NS6 就是長軸距版本，它會在接下來2026的北京車展進行 World Premiere 全球亮相之後，在2026年的下半年才會正式投入到市場。所以影片開始之前，記得 follow 我的 Instagram 和來在 Facebook Bash and Let's move on。這是寶馬開年的第一場活動，寶馬新時代，開啟新時代。In China, for China, with China， 在中國，為中國，與中國共進，為中國加長108個 mm。所以今天這集我們將會深度解析新世代 BMW iX3 中國專屬版的特供誠意。In Chinese cities, in Chinese traffic, how it feels in an everyday driving situation. But let me introduce myself first. My name is Christian Trautmeier. I'm an engineer from Driving Dynamics Development in Munich, Germany. Well, driving dynamics, that's my life. 那中國新能源的典型打法就是更大的電池、更高的馬力、更快的0到100加速能力，還有更誇張的算力。那 BMW Neue-Klasse 的反擊呢，就是用了第6代的 eDrive 系統，有800伏的電機，還有 BMW 獨有的4695大圓柱電池。它也是中國市場第一款達到續航里程超過900公里 CLTC 的豪華品牌電動車。再來全新的800V 高壓平台，讓這個 BMW iX3 達到了400 kW 的 DC 快充，也就是說10分鐘就能夠充到400公里 CLTC 的續航力，非常的快。首先呢，第一個問題是大家常問我的，就是為什麼寶馬會選擇大圓柱電池，而不是我們在市面上常見的方殼或者軟包？那其實大圓柱電池呢，它有4大優勢。第一個呢是大圓柱的一體化，因為它的尺寸非常標準，比如說我們用的是46系的，這樣呢可以有更靈活的把它組成不同大小的電池包，這樣可以更容易的形成一體化。第二個優勢呢是它的高能量。因為大圓柱它的幾何結構是圓形的嘛，加上我們的捲繞工藝，這樣可以最大程度的利用我們電池裡面的空間，達到更高的能量密度。第三一點呢是它的安全性。我們大圓柱呢，它單個的體積小，能量也小，但是呢它的膨脹率會比其他的方殼或者刀片更低一些。再加上我們用了鋼殼，這樣會讓整個電池更安全。最後一點呢是它的充放電。還是一樣，因為大圓柱的體積小，所以它的電流路徑會更短，這樣我們在充電的時候呢，損耗會更少，在放電的時候也會保證它整個的功率更穩定。我們有一個無模組的設計，加上 Solid to Pack， 這樣呢會省掉一些零部件，所以客戶可以感覺到車裡面的空間會明顯變大。然後再加上呢，我們的電池包其實會是車底盤的一部分。
這樣在駕駛的時候感受也會更好。我們的續航比上一代提升20%，然後同時 CLTC 的續航可以達到900公里。就是我們呢，其實一直非常堅持我們的電池，不是只是從供應商那邊購買，而是我們要和供應商一起研發一個產品，從 A 樣到 D 樣，這樣可以保證這個產品完全是符合我們的需求，然後也是最創新的產品。比如说我自己本人，其實也是每1-2周都會到供應商那邊去，跟他們一起去，來那個談我們的方案，然後來參觀我們的產線。再來 BMW Neue Klasse 還有一個大招，就是 EESM 的力磁同步電機，不是中國新能源主打的 PMSM 永磁同步電機。那 PMSM 依靠稀土永磁體，高度依賴稀土，所以供應商高度集中，價格波動很大。BMW 可能不想要被材料供應商給牽着，所以這個 EESM 力磁同步電機可以說是零稀土，不需要稀土。再來 PMSM 低速時候很猛，但後段通常會比較疲弱。而 EESM 的優勢就是磁場由力磁電流控制，所以在高速區的時候可以主動降低磁通，維持了高速長途巡航的穩定性。當然了 ，EESM 的缺點就是門檻很高，對逆變器跟控制算法的要求極高，而且開發週期很長，不是普通小廠玩得起的硬體。這也是 BMW 面對中國新能源的一個護城河。另外一個 BMW 的護城河就是這個叫 Heart of Joy 駕駛操控大腦的系統。那這套系統啊，它整合了動力、制動、轉向跟能量回收系統，它的信息處理速度比前一代提升了10倍，每1秒鐘可以完成1000次的動態計算。即便在120 km/h 高速，然後 ABS 介入緊急自動剎車系統的場景下，它的反饋依舊是非常的迅速穩健。再來，它主打的就是無感剎停，因為它的駕控超級大腦跟動態性能控制系統的協同，實現能量回收的無縫接軌，而且它的自動腳感線性度提升了40%，堪稱是 BMW 史上最平順的一套制動系統。所以 BMW Neue Klasse 啊，它靠的是轉向回饋、制動的腳感、車身控制跟駕駛的一致性，在這個地方下足猛料，針對中國新能源的弱點，就是懸掛偏軟，調教照顧後排而不是駕駛者。再來面對中國新能源的冰箱、彩電、大沙發的攻勢，這個 Neue Klasse 主打 BMW Panoramic iDrive， 就是更直覺的 user interface， 更穩定的算法，不盲目的追求好看的數據，而是長期的可用性。那車尾造型也是一樣的，這是一個 prototype 試裝車，所以我們還是一樣沒有辦法看到車子的廬山真面目，要等到北京車展才可以看得到它到底跟國際版的 iX3 有什麼樣的不同。那我自己對於這個 iX3 NFI 的想法是，至少今時今日大家都是貫穿式 LED 車尾燈，一條過去越來越沒有個性。那 BMW 就遵循祖訓，就用回了傳統 BMW 的那個雙腎型水箱護罩，雖然現在沒有水箱，然後保留了 BMW logo， 而不是放 BMW 三個英文字母的 logo type 這樣子。所以這個我們沒有辦法給大家看到任何的 detail， 這也是偽裝車的意義，就是偽裝起來不要讓你看到。So NA5 BMW iX3 的軸距是 2897mm， Porsche Macan EV 是 2893mm， 差不多。但我剛才講的那個是標準軸距，所以通常長軸距的 BMW 都會比標準軸距多一個 100mm 到 110mm， 所以它 2897mm 我們給它再加多 100mm， 可能是2997個 mm。那目前在賣着的 BMW iX 是3000個 mm， 所以 BMW iX3 它理應是一個比 iX 再小一個級別、小一個尺寸的車子，可是因為有着長軸距，就讓到可能車子沒有這麼寬，但是它有 iX 的這個legroom 等等。Right， 我們來看 NA6 iX3 的這個後排的空間，因為這個是 prototype， 所以大部分的設備都被蓋起來、被封起來，不可以 show 給大家。但我們可以給大家看它的空間到底有多寬，到底有多大。OK，prototype 是2塊啊。
OK，so 我的身高是178cm 呀，我的身高是178cm，然後我的頭部空间是這樣子，然後你看腿部，即便這個椅子已經退到非常厚了，這個是屬於 comfort 的 position， 我的腳都還可以這樣子，都不會動到前面的座椅，所以我覺得這個 leg room 是很 impressive 的。然後因為它用了新的架構，所以整個地台啊，它整個地方更加的靈活，整個空間性上更好，而且我覺得真的是很大了，我不會覺得它比現在市面上的這個 iX 小很多。Right， 現在帶大家來看中國特供版 BMW iX3 的內飾。嚴格來講是看我，不是看內飾啦，因為該擋、該遮、該封的地方都遮到七七八八了，所以基本上我們沒有太多東西可以 show 大家看。不過因為我剛才在裡面已經試用了一些功能，就大致上主要的東西是跟國際版一樣的，就是這個熒幕很多稜角的熒幕，然後 BMW 的抬頭顯示儀表板 BMW Panoramic iDrive 這樣子的東西，然後在之前第5代的時候可能是這個 BMW Operating System 8BMW Operating System 8.5 到9，现在这个是 BMW Operating System X， 就是第10代的BMW iDrive 作業系統，所以整個東西都會比之前的更上一層樓，然後它螢幕的像素用的處理器的呢都會更加的快 ，which 你是感受得到，你是能夠體驗得到它操作的流暢、順暢等等。那同時在支援 Apple CarPlay、Android Auto 是肯定的。那我們在之前的資料畫面可以看得到，這個國際版的 iX3 and Air5 它支援 Disney Plus 串流平台等等，可以在裡面看電影。那中國國產車型專屬的呢，就是以阿里巴巴達成了 AI 大語言模型，然後再接入 DeepSeek 的深度思考功能，還有跟華為共同開發基於 Harmony OS Next 的 BMW Digital Key、華為 HiCar， 讓整個鴻蒙生態系統無縫的融入到座艙裡面。當然少不了中國客戶最喜愛的主流娛樂功能，包括玩遊戲、卡拉 OK、視訊會議、愛奇藝等等。它也有定制版的高德地圖，為中國用戶打造沉浸式的導航體驗。方向盤也是一個全新的設計，這個跟國際版我看到的啦，因為他們把一些中國特供版特有的元素給蓋起來，要等到這個北京車展才會全球首發給大家看到這樣子。它解決了電動車想要簡化但同時又不能夠太簡化，你還是要提供一些行車資訊啊、電池電量啦，然後中間可以給你自定義去放一些你想要的 icon 啊，你想要的一些圖騰、圖標等等，都可以個性化。因為每一個車子都是每一個人生活的一部分，就像衣服，就像穿着打扮這樣子，所以 BMW 想提供給BMW 的車主一個更加有個 personality， 我們就期待這個車子正式亮相的時候，我們看它的特供版會給我們什麼不一樣的這個感覺，這樣子。OK， 所以我剛才已經完成了 BMW iX3 長軸距版試裝車的這個賽道活動跟賽道的試駕。那這個成都的天府國際賽車場其實是我覺得蠻新的一個賽車場，然後它的整個layout 也相當的特別。首先它直路很長，然後它的地勢有高低起伏，就是不是一般傳統的賽道這樣子。所以整個車子的表現讓我最 impressive 的就是它的 soft braking。因為電動車很多 ，right？ 但是每次電動車因為車重嘛，2.2噸、2.3噸、2.4噸，所以車子在完全 fully stop 的情況下，它會呈現那個前後怎麼講陰陽頓挫那個感覺啊，這樣子。可是這個車子它的suspension tuning、它的 chassis tuning 做到非常非常的好 ，silky smooth， 非常的絲滑。那我有問他們這個長軸距版跟標準軸距版，就是國際版跟中國版的懸掛 tuning 會不會不一樣？會不會有很大的不一樣？答案是的，因為中國版本呢會比較着重在 comfort， 乘坐的舒適性、駕駛的舒適性，而這個國際版呢就會比較標準 BMW 的設定、BMW 的設計這樣子，但我們剛才嘗試的 Sport Mode， 它會讓車子更加的 rear bias， 就是更加的趨向後輪驅動。因為這個 iX3 沒有錯的話，它是iX3 50 xDrive， 就是現在這個全球首發的版本。我覺得這個車子最大的價值就是
其實坦白講啦 ，before that BMW iX、BMW i4、BMW i5、i7 都很好開 ，compared to 市面上所有不同品牌的電動車。只是這個 iX3， 我覺得它最大的不同就是它在車子的，尤其是 braking 啦，我覺得就是它 regen 跟 braking 做得非常的好，因為現在它98% 都是 regen 來的，就是它基本上除非你 ABS， 除非你 hard brake， 它才會用到 physical 的 disc 盤去夾你的這個車軸這樣子，所以一般上它都是可以用 regen 就 regen， 所以這個大大的改變了整個車子的表達方式，整個車子的節奏感，我覺得這是很難得的啦。當然我要講的是，我覺得這個車子它還可以再更硬一點，還可以再更 hardcore 一點，畢竟是一個 BMW， 可是你要考量到這個 not even M 版本的，你知道電動車都會有 M50 啦、M60 啦，你知道嗎？所以這個我相信只是一個開胃菜，一個 appetizer， 一個入門版，讓我們去在車子真正 production 之前，先感受一下為什麼這個車子值得期待，它值得中國市場的消費者期待，它值得歐洲市場的消費者期待，它值得馬來西亞市場的消費者期待，所以我們就等下去進行更多的環節，盡量讓大家感受到這個 iX3 NA6 長軸距版的原貌。Yeah，let's go。Alright， so 我們現在就開着這一台 NA6 的 iX3 上來這個成都外圍的這個高速公路 Expressway 上面，然後我們現在進去山路 ，so 這是非常難得的機會，我們可以在中國的公路上去試駕一台車子，因為每次我们來到這邊都是在封閉的道路，在停車場試車，所以我們可以感受一下。因為今天的這個公路試駕，它涵蓋了像高速公路、鄉間小路，然後等一下可能會去到一些山路，我們可以在各種不同的這個道路狀況去體驗這個最新的 BMW iX3。OK， 所以我們現在就要離開這一條大道，我們要進去小路，桃花故里。OK， 所以我們現在在的這一條路，它算是個水泥路了，所以這些路的路噪聲通常會比較高，比較大聲。But OK 啊，我覺得整個車子的隔音，你不會感覺到它是很 concrete 路的那種感覺，而且那個縫隙比較大。然後剛才我們在賽道裡面用的是22寸，這個就是21寸。So 因為標準軸距是2897個 mm， 所以我假設這台車子長一個100 mm， 大概接近3000 mm 的軸距。所以3000 mm 在今天的市場上相當普遍啦，就主要暢銷車型都在2900到3000。所以這個軸距這個尺寸，我覺得這台車子算是沒有說特別輕，但是也不會特別重。然後電動車嘛，加速起來，其實也不用看馬力，也不用看扭力，總之就是給你這一種effortless 的感覺啦，就你不會覺得車子需要換擋，車子需要拉高轉速等等，所以所有東西都非常的輕鬆啦。所以我們大概知道這台車子的馬力、扭力0到100，不過我覺得這不是重點，因為整台車子要傳達的信息是它的能耗整台車子的駕駛、它的底盤操控等等，而追求0到100，我覺得在今天追求0到100的意義已經沒有這麼大了。總之車子就它不讓你感覺到不費力就好了。OK， 所以我們現在就開始越來越窄，然後感覺那個海拔越來越高。OK， 加速。那因為如果每次開汽油車走山路，就會你知道嗎？海拔更高，空氣越來越稀薄，引擎的你可以 feel 到那個負荷。可是電動車就是有這個先天性的優勢，就是你知道嗎？它不靠吸氣來進氣燃燒等等。但是這個時候就更加考驗的，就是因為你少了引擎聲浪，少了換擋、降檔、升檔節奏，所以你對於整個駕駛的，尤其是加速減速，你要更加的準確，因為你會很容易忘記掉車子多快。比如說我剛才嘗試了強的 Regen 跟單踏板模式，我覺得這個感覺上比上一代的就是 iX 好很多，因為 BMW 的這個單踏板模式，或者說它的高強度的 Regen， 它有時候一直會有一種遲疑，就它時間沒有這麼準確。所以我剛才這樣感覺，從剛才我看幾分鐘之前我都沒有再踩過剎車踏板，完全就是靠一個踏板在拿捏
車子的加速、減速等等。所以我覺得現在這個第6代的 BMW eDrive 啊，它的這個能量回收做到更好，它更加自然啊，你知道嗎？就很多電動車我們會發現到有些就是很突兀，可能你鬆開油門踏板，算個2-3秒它才會慢下來。那這個是很直接，它不會說你知道嗎？慢半拍、慢2拍這樣子。所以我覺得那個整個大腦的運算能力、計算能力是很大的分別。尤其如果你是現有的 BMW iX 的車主，我相信你駕了這台車子之後，你会有一個很大的感覺。所以我覺得自然的這個駕駛、自然的加速、自然的減速、自然的能量回收是這個 Neue Klasse， 也就是最新一代 BMW 電動車要呈現給消費者的，就是他們在維持的 BMW 的操控表現、駕駛體驗等等的這個前提下，它同時可以提供更舒服的駕駛體驗。但因為就像我影片前面說的，我們現在開的這個是算某種程度算是中國特供版的長轴距版本，所以它的整個悬掛的舒適性避震、降噪表现等等，可能会比这个国际版的再加强一点点，因为毕竟中国的这个道路状况更加的复杂，然后消费者对于在这个舒适跟运动方面要取得一个平衡点，这个是很难拿捏的一条线。那我这边稍微补充一个背景给大家更加了解，因为这一场通常 BMW 邀请我们出国试车都是国际媒体试驾可能在德国，可能在葡萄牙，可能在西班牙，可能在美国。但这一场活动的特别之处就在于呢，它是针对中国国内的媒体主办的活动，所以理论上我们是不会来出席这个活动了，因为它本来就不是为我们而设计，只是刚好说。因为沈陽的這個 BMW 的工廠，它也會出口車子到可能像馬來西亞跟印尼或者其他市場，所以我們就有這個機會可以來參與他們一起來體驗這個試駕活動這樣子。再加上更獨特的就是因為這是一個 prototype， 通常 prototype 的車試裝車只有工程師，就 BMW 內部的工作人員才可以動手去碰它去試它。因為他們過後還有很長遠的這個計劃，因為你知道這個 Neue Klasse 這一整套系統，它將會下放到旗下40多款車子，在2027年之前所以這個只是一個開胃菜，後面還會有更加激烈、更加緊湊的車型的發布、車型的推介等等。So 這是非常難得的，是 BMW 馬來西亞邀請，然後又是德國的 BMW 邀請，然後又配合中國的 BMW， 就是華晨寶馬。BMW China， 然後來主辦這個活動，這樣子是收益良多啦。因為你知道嗎，一場中文的活動，然後我又是代表馬來西亞來做 content 給中文的觀眾看。希望大家會喜歡今天這集影片我知道很多東西試駕也沒有拍到很好，然後你知道嗎？可是因為這是一個 prototype， 這是一個原型車，所以我盡可能讓大家get 到，讓大家吸收到這台車子將會帶給市場、帶給消費者什麼樣的價值。首先，我的影片記得 follow Instagram 號，來在 Facebook page， 我是戴主義，我們下期影片見。看。For the A2 cars, you can catch up a little bit. Alright, let's slow down. We're going to do the slalom. Let's do the entry speed roughly 15 kph.
Okay. T2, please catch up. The team will speed up a little bit. 一共几圈我们还要绕？大约3到4圈。所以这个算是第二嘛？第二圈，第二圈。第二圈。好。Alright, let's slow down and please wait at the starting gate. I'm waiting my signal, thanks. 一会儿在刹车点我会鼓掌辅助您找到刹车点。您摄像机的没看，可以感受车辆。Okay, for the A1, if you're ready, then you can go. 110 kph. 哦，110。对。OK。哦。Yeah, you can also do full stop. Yes, good. Very nice. 太早。